看看新闻网。台湾地区的金曲奖就要举行了，那我们台北演播室呢，也对这一次入围最佳男歌手的萧敬腾做了一个独家专访，一起去看一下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有一位歌声非常迷人、浑厚，而且曾经一度时间是一个 rocker。那最近呢，他有一些不一样的表现。那待会呢，我们就让他自己现身说法。所以我们现在一起来欢迎萧敬腾。大家好 ，Hello。曾经的神话一哥，如今的当红偶像，从台湾地区选秀节目《超级星光大道》成名之后，短短五年间，萧敬腾就用行动证明了自己的实力。2011年，萧敬腾凭借一部《杀手欧阳盆栽》正式进军电影界，并一举获得第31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新人演员。我相当开心，谢谢大家对我的这个肯定。电影不是拍了才有兴趣，是还没拍以前就有兴趣。嗯，那本身就会看电影，是。那对电影就很多好奇啊，对镜头啊，或者是它怎么呈现，怎么拍出这样子的画面，都会有想过。在自己的老本行音乐方面，萧敬腾也成绩斐然，4张音乐专辑，3场巡回演唱会。今年萧敬腾又入围了台湾地区金曲奖最佳男歌手，萧敬腾也渐渐地攀上了事业的最高峰。下战帖吗？没有啊，我是入围很开心啊，很开心，很开心。大家都这样讲，很开心。那你觉得这次就是觉得有没有压力跟其他的？没有压力。但是因为我没有觉得一定要得奖了、没有觉得，我对这件事情是很平常心的，没有要竞争的意思。新娱乐在线台北专访报道。